吾乃河北上将，闻仇事也。吾乃河北上将，快来脱鞋。吾乃河北上将，闻仇事也。杀一下，闪。愿携你两军战沙场，顺手牵羊，成全阵前，杀不斩不休息。雷杀，闪。河北上将闻仇事也，德行周中生也，临重不屑。河北上将闻仇事也，河北上将闻仇事也，军衔中生也，心怀坦荡闻仇事也，卧龙出山，不怕你哦，驻军一战，锣鼓纷纷，连锁连环杀，闪。举贤荐能，心怀坦荡，血力打力，隔山打牛，南蛮入侵。吾乃河北上将闻仇事也。休想全身而退，得无单叫你十分一敌，众之一逃，终之上德，得无单行，闪伏必双，得无单行，顺手牵羊，伏必双，雷杀。若尔等惧我，自当卷甲一条，雷杀，闪。得无单行，江南众将之一逃，终无上德。南蛮入侵，就这样。得无单行，江南众将之一逃，顺手牵羊，河拆桥，终无上德。杀！顺手牵羊，拒我，自当卷甲一条。顺手牵羊，南蛮入侵，伤龙，休想全身而退。杀住闪，请客。无中生有，中生有，万箭齐发。就这样，杀，杀，双眼一战成名。叫你实惠，连锁连环，一敌千里，雷杀本座战千里，自然不敢敌下步。无中生有，杀，闪。对敌主之策，就是对自行定夺便是。爱卿自行定夺便是。敌主之策，直捣黄龙。乐过河拆桥，天府之国，自然民安国泰。文斩万里，文斩万里，斩将一关斩将。敌主之策，直捣黄龙。优势敌破。不屑一击，发誓作战，笑不绝，绝地即可呀！敌人主的词，就是就是刘禅是扰乱民生，南蛮入侵，胡说八。顺手牵羊，反手为攻，即可直捣黄龙，优势叫天下人服。五谷丰登，无中生有，杀天府之国，自然民安国泰，无中生有。对敌人以待劳，就是爱卿自行定夺便是。便是反手为攻以待劳，就是对自己的敌主之客占尽优势。